奸细，大奸细，栓子，二娘子。哥，走，喝酒去。侯爷说了，抓着这个大奸细，侯府上上下下都有酒。好，走。据说这奸细明天就要送到官府，据说当天就要问斩。别光哦，那这奸细怎么办？他绑着呢，只要他不耍花招，他一定跑不掉。嗯，有道理。小侯也说了，那兵书就藏在书房。好，哥哥，怎么样了？夜里看不清，闻着没动静。看我的，宝刀啊，宝刀，秋水一样的宝刀。借哥一用，杀出个幸福来。休息。休息。是，好功夫啊！大和君，我本想搭救于你，你却回来了。美人跟踪吧。属下是扶桑一顶一的高手，一路上小心谨慎，断然不会有人跟踪。就是这个驿馆。对，就是这个。二娘子说，务必暗中监视，安全送出城。好嘞，我这就回去。这个我倒是相信，大唐还没有人能跟踪得了你。可是你是怎么逃出来的？属下被抓之后，受尽了酷刑的折磨，可是属下咬紧牙关，铁骨铮铮，愣是一个字儿都没说呀。那王修看属下实在是一块硬骨头，就将属下绑在了厨房外的柱子上，准备明日一早送入官府。属下趁着夜晚无人，割断了绳子跑了出来。你拿什么割断的绳子？刀啊，
哪来的刀？地上捡的呀。不对，有蹊跷。连陆氏如此一说，果然有蹊跷。那属下拿到了兵书之后，等等，拿到了什么？兵书啊，在哪儿？连夜出城，连老师，等等，属下觉得有蹊跷啊！有什么蹊跷？那把刀为什么会无缘无故的出现在属下的身边？八嘎，兵书都拿到了，还管什么刀？那可是八嘎，现在就出城。大和军，待我们回到了扶桑国，呈上兵书，我们就可以告过老皇，美妾如玉。美妾。很如云，李老师，我们走。小侯爷，那几个扶桑探子走了吗？已悄悄出城。好，这我就省心了。东西都已经被盗走了，我看谁还天天盯着我不放。娘娘，据扶桑国密探所报，扶桑国近日获取了一份三国杀兵书。三国杀兵书？是的，据属下得到的消息，这三国杀游戏实际上暗藏着一部兵书，得此兵书者即可号令天下，莫敢不从。另外，据扶桑国密探所报，扶桑国近日还获取了一份倚天屠龙秘方。什么是倚天屠龙？哦，娘娘容禀，据扶桑国获取的密线所在，倚天屠龙就是绝世宝刀和绝世宝剑之制作方法。如将兵书藏于宝刀之内，将绝世武功藏于倚天剑内，那么宝刀即为屠龙宝刀，宝剑则为倚天宝剑。有诗为证：武林至尊，宝刀屠龙，号令天下，莫敢不从。倚天不出，谁与争锋？我大唐竟然有这样的瑰宝，竟然落于倭国之手，是谁泄露出去的？娘娘，据闻这宝刀和兵书都是从王修之处所得。不会，王修虽为人不羁，但绝不会出卖大唐，想是被盗取的。娘娘，这王修他是有心也好，无意也罢，总之他是泄露了大唐机密。他说是无意，可是又有什么做证明呢？啊！独孤大哥，别说话，专心练刀。独孤大哥，要沉稳。从你刚才的刀法中，我听到了一丝凌乱。你要记住，只有心如止水，才能练就上乘的刀法。独孤父，我有话跟你说。夫君，我有句话要问你，不知当讲不当讲？当讲。我知道夫君这个人性子虽然有点放荡不羁、不拘小节，但是在大是大非面前还是不糊涂的。嗯，怎么了？近日坊间流传出夫君……关我什么了？本宫虽然也是不相信，但是这坊间越传越像真的，我这心里也搁不住事儿，所以必须要向夫君确认一下，心里才踏实。你就直说吧，谁又在背后说我什么坏话了？倭国近日获得了三国杀兵法跟屠龙宝刀的制作方法，坊间传出是夫君你……没错，是从我这传出去了。夫君你……你什么你？你还真相信我里通外国，而且还通那倭国呀？不信，本宫一万个不信。只是夫君你为何……不信就坐下嘛，来，先坐下好不好？嗯，
你刚才呢也说了，说我是个不拘小节，但是在大事上又不糊涂的人。你说，像这种国家机密的大事，我怎么可能糊涂呢？告诉你实话吧，那个秘籍还有兵书都是假的。你说那倭国的密探天天到我府上打探，还想绑架我家里人要挟我，我怎么办啊？我一想，我防得了初一，防不了十五，只能弄个假的糊弄糊弄，让他们回去交差得了。夫君，你吓死我了！吓什么死啊？你不是不信吗？本宫是不信，不见得所有的百姓跟官员也不信。最重要的是，皇兄是不是也能像我一样不相信？哦，也是，这问题我没考虑到。不过我不明白，你说兵书跟宝刀的事儿在倭国也是机密，怎么可能这么快这事儿就传到长安呢？我也奇怪这一点，一定是有人暗中散布，要置夫君于不利之地，夫君要小心了。是哪个贱人呢？八成是武后。自从上次武氏兄弟被我们抓了之后，我一直怀疑夫君最近身边发生那些蹊跷的事情都是武后暗地里指使的。不会吧，武后对付我干嘛呀？我又没惹她。武后有大略，为人歹毒，断不可能容忍异己。这个事儿，千寻姑娘，你是要有什么事儿说吗？我来时已不短，我。啊，行了，我知道了。从你刚才的刀声中，我已经听出来了，你一定有心事。我刚才跟你说的，你没听明白吗？我根本就不是当义己的料。我当初早就跟自己说了，就当义行也不能当义己。夫君，其实我是义己。什么？你？武后趁着这几年皇兄身染重病，裴之御医染指朝政，野心昭然若揭，但是皇兄却被武后蒙蔽，至今全然不知。我决定不日发难，弹劾武后。弹劾？不可。夫君放心，此事不会牵涉于你。你不会成功的。哎，怎么跟你说呢？总之你不会成功的。这是凭我一人之力，万万不会成功。但是我已经联合了上官仪，凭借上官大人的帮助，相信武后无论势力再大，都不济于事。不行不行，万万不可，万万不可！此事凶多吉没有，是个死局啊！我身是李家人，誓死都要为李家效力，即使身死又有何惧？那我们克儿呢？我们克儿怎么办？你就能那么眼睁睁地看着他那么小就没了娘？夫君，这不是还有夫君的吗？而且不会像夫君上的那么严重。你不懂。夫君，现在不是耍小脾气的时候。兰陵，武后将来不仅仅是武后，她还是周武皇帝。夫君这个瞎话编得真没有水平。中华这么多年来就没有听说过女皇帝，此事千真万确。你凭什么这么确定？好吧，我跟你说实话吧，我是从1400年之后的世界来到这儿的，所以这1400年之间的事儿，我都知道。夫君，你这个瞎话编的还没有刚才有水平呢。是真的。好了，夫君不要再说了。我知道夫君是也是因为担心我才编此胡话的，我兰陵心领。但是夫君也知道我的为人，一旦确定的事情是不会改变的，请夫君体谅。过来杯酒。子豪兄，千寻姑娘有事跟你说。上公司的事找老四。不是这件事，姑娘，我们先回避一下吧。走吧。董事长，我说的是武后的事。什么？侯爷，
娘娘与许敬宗商量着借着三国杀的事情为难于你，侯爷一定要小心谨慎。你怎么知道？其实我就是娘娘派来的密探。你？千寻思又跟着娘娘，一直是娘娘的贴身丫鬟，理当为娘娘效死力。此番娘娘派我来会所，暗中监视侯爷。他为什么要监视我？娘娘天性多疑，侯爷在大唐风生水起，而不依附于娘娘，却依附于兰陵公主，因此娘娘才派我来监视侯爷。那你为什么又向我告密？千寻以为娘娘是千寻唯一的亲，但在这会所中生活的越久，越舍不得。吴姑娘、独孤大哥对我都照顾有加，千寻不忍看着侯爷罹难，因此才据实相告。千寻，谢谢你，你能告诉我这些，已经是拼了性命，我很感动。其实我也能猜个八九不离十，但我现在已经是骑虎难下了，只能听天由命。有本起奏，无本退朝。臣有本起奏。陛下近日身体欠安，由我代为理政。许敬宗，有什么事儿？臣奏王修里通外国。你有何凭证？王修、王子豪将三国杀兵书与国之瑰宝陌刀双双交予扶桑密探，此事在长安城内街头巷尾已经传遍。你放屁！坊间的传言你也信呢？你有什么证据证明王家小子里通外国呀？梁老将军，且听许敬宗把话说完。我当然有证明，我是从扶桑密探处得知消息。哎，那密探的密文此时就在你们军部吧？你梁老将军可有此事？确有此密文，但这不能够证明王修里通外国呀。那这还不得证明？那何样才可证明？那三国杀老夫确实听说过内藏宝书，但这在我朝只是坊间的传闻而已啊，何以到了扶桑就成了确凿的兵书呢？再说这宝刀，王修确实主持过锻造法的改造之法，但王修只知道一些改造之法，对于陌刀的改造其他的流程他概不知晓，所以何以确定屠龙宝刀是大唐的陌刀呢？所以末将认为此事必有蹊跷。蹊跷？梁老将军，这只是你的猜测吧？要照你这么分析，我奏王修里通外国那是理由充分。你你这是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呢？你凭这样就把我们的忠臣定罪，不怕别人耻笑吗？哼！可是，如果就此放过王修，我泱泱大唐天威何在？你，我怎么？你还想打人不是？嘿嘿，我借你个胆儿！来来来，朝这儿打！来，我还是第一次遇到你这样要求的人呢。好了，我成全你。哎呦！你真动手，我跟你没完了！你走你吧！我放肆！朝堂上岂容你二人放肆？娘娘息怒，娘娘息怒。下官失态了。娘娘，臣有话要讲。说。王修里通外国的罪名虽然无法确定，但是因为是王修这三国杀，才让大唐此番颜面无存。因此对待王修不宜以朝廷名义降罪，否则就坐实了扶桑国盗取我大唐机密。大唐刚刚与吐蕃征战，国力空虚，此时若追究扶桑，不免有一番战事，不追究又显得我大唐孱弱。因此下官建议查封王修产业，以示惩戒。狄矮卿可有这样好的建议？禀娘娘，这也是我的一位朋友告诉我的。谁？元芳。娘娘，
娘娘，娘娘，娘娘，那狄仁杰不过是一个小校的大礼丞，可是他竟敢公然在朝堂上提出反对意见。娘娘，此人必诛。你懂什么？狄仁杰刚正不阿，对事不对人，此番狄仁杰的话颇为在理。如果现在动了王子豪，对我大唐不利。可是娘娘，这么好的机会，本宫首要对付的不是那王子豪，对他只是惩戒惩戒，让他少掺和上官仪和兰陵公主的事儿。再说王子豪是一个不世出的人才，杀了他对我大唐有利吗？那娘娘打算怎么办？王子豪的事儿你就不用管了，交给武家兄弟就可以了。你现在去跟上官仪套套近乎，我猜这老东西马上就要采取行动了。诺。这可怎么办呀，这可怎么办呀。老四你冷静一点，再想想一定会有办法的。都到这个节骨眼上了还怎么冷静了呀？现在全长安都知道咱家得罪了权贵，朝不保夕了，姐还不赶快找姐夫商量呀。这个时候不能找你姐夫。可是姐，现在姐夫再不出马就来不及了，咱生意赔了总会再赚回来的，老主顾总会照顾咱家。可是这事一没了，那些主顾一看形势不妙，纷纷来挤兑咱家，到时候一顾得上这头顾不上那头，手里的活钱越来越短，到时候神仙也救不了了。救不了也得救，天塌下来有大个顶着呢，轮不着你犯愁。姐，现在能力挽狂澜救咱家于危难的就只有姐夫。老四，咱家现在面临的情况是前所未有，而且将来如果没有奇迹出现的话只会更糟。如果现在这个时候你就去找你姐夫，等我们将来面临更大的危机的时候，你姐夫也没有办法了，怎么办？一直以来我是维持着这个家，你是帮衬着这个家，是你的姐夫才真正的托起这个家。现在只有我们俩发挥力量才能真正的帮到你姐夫。可是夫人，外面有人找小侯爷。什么事？据说是来要账是吧？知道了，我去。我跟你去。他们敢来侯府要账，依我看咱们陈家一定乱成一锅粥了。咱爹咱妈年纪也大了，你赶紧回去盯着。可是你一个人能行吗？我就不信我堂堂一个四品诰命夫人还学不会赖账。走。这位来我侯府不知有何贵干？我找王修王小侯爷谈点生意上的事儿。家夫身体不适不便见客，有什么事情你就跟我说吧。你做得了主吗？笑话，这个家除了家夫就是我做主。好，既然夫人能一力承担，那我就直说了。但说无妨。王小侯爷前日欠小号的货款不知何时可以还上。字据呢？在此。哎，你这什么意思？什么意思？这还款的期限七日后才到，您现在来的不是时候吧？七天后，七天后你还还得上吗？还不还得上七天后再说。我看你们根本就是没钱还上。你放心，还不上你的钱我这宅子抵给你。夫人，您就别在这冲大头了，现在整个长安城哪个不知道你们侯府得罪了皇后，从今往后别说翻身了，不被抄家就是好事了。你说谁抄家呢？你才被抄家呢。我打死你。干什么？你们要君子动口不动手？争个屁呀、啊、姑奶奶我是女子就动手了。二女打出去就行了，别追啊。是夫人。哪有你们这样的，你们给我等着。七天之内别让我再看见你。夫人，我是不是又粗鲁了？不，刚刚好。夫人，你看，走，二女。哎，关门了，关门了，快快快！
开门！二娘子、栓子，守着门，不要让人进来。是，夫人，夫人。哎呀，夫人啊，快来！这也不是长久之计呀、啊。我现在不需要长久之计，只需要权宜之计。不管是不是盗窃的债主，一律不准进我侯府，听明白了吗？明白了。二女，快回房间。我不。我要在这保卫侯府。你呀，不要让人保护你就已经很好了，快回去。别听夫人的，快啊，回来，回来，扫把给我，快，公主，公主，不好了，不好了。子豪那边怎么样了？快说。我刚打探的消息，王侯爷的家被围了。多少人？不少，看样子是要动真格的了。子豪，你一定要坚持住啊，子豪。朕这几日托病没上朝，可有什么事情发生啊？这……回皇上，我大唐近日风平浪静，实在没有什么事情发生。可我怎么总觉得这心里闷得慌？陛下，我大唐国泰民安，您还不习惯了吗？是，可能是朕多虑了。媚娘，那些奏折你都批过了吗？都替陛下批好了。拿来我看看。您不信任我？哎，就是闲来无事，随便看看。陛下身体欠妥，还是等病好了再看吧。我是当朝天子，我不批这奏折，让几个妇道人家批示，成何体统？王公公，把奏折拿来。王公公，陛下要看，你就去拿啊。是。媚娘，你变了。陛下，这是哪里话？总之是变了，我再也不是先帝宫中那个千娇百媚的武才人了。陛下说笑，如今我是陛下的当朝皇后，当然与先帝的才人不同。媚娘，陛下，媚娘一直在您的身边，不要担心。我听不见，我听不见，我听不见。夫君，哎呀，夫人辛苦了。不辛苦，夫君写完了吗？写完了，马上就去找上官大人。那上官大人救得了咱们家吗？救不了，不单救不了，你找上官大人救咱们家，就是越救越急。那夫君这是为何呀？有时候人活着，不能光想着自己。各位同僚，上官大人，请坐，请坐，请坐。啊，各位大人，武后近年愈发跋扈，恐危及我大唐社稷安危，我被失君之路，当为君分忧。现如今唯有上表陛下，力荐废后。上官大人所言极是。武后擅权，弹压异己，武家重贼，这些年来逐渐掌握了朝廷中的多个部门，朝纲上下极为不满。刘某不才，不过愿效死命，与上官大人同进退。我也是刘大人一样想法，愿与上官大人一起联合上奏废后。只不过，不过什么？只不过近日陛下身体欠妥，已多日未上朝。大臣们的折子都是武后在批，我担心上官大人的折子恐怕到不了陛下的手里啊。嗯，张大人的担心，老夫也考虑过。但是陛下身体每况愈下，如果我们再等下去，恐怕从此再无废后的机会。唉，
说的是啊，张大人不必过于担心。其实老夫还是有办法把剑书送到皇帝手上的。听上官大人的意思，宫中有人暗中帮助上官大人。正是，此人的身份足以震慑朝纲。哦，那此人是谁呀？到时候你就知道了。我是说，徐大人，上官大人不愿说，你就不必再问了。哦，即使宫中无人接应，我们身为朝廷的重臣，难道看到此等乱象，要忍气吞声不成？正是，上官大人。无论如何，我等废后的主张不可动摇。好。你好，麻烦禀报一声，就说王修、王子豪求见上官大人。好的，请稍等。老爷，有个叫王修的人求见。子豪，上官大人，您和王修还有来往？来往虽然不多，但深交已久。那此时此刻王修到来是何用意啊？莫非是皇后派他专程而来？不会的，对王修的为人，老夫还是有些把握的。你去先把王修带到偏房，我随后就到。是。众位大人，我去去就回。王修见过上官大人。子豪，不必客气，坐。谢上官大人。上官大人今日身体可好？子豪，老夫知道你是无事不登三宝殿，有何事直说吧。大人果然火眼金睛，那小的就不兜圈子了。子豪是有一事相求。子豪，你家近日所遇，老夫也有所耳闻。虽然老夫也愤慨武后所为，但眼下正当非常时刻，恐怕老夫也爱莫能助啊。小的不敢，小的不敢。小的如果想托关系找人情，也不会来找上官大人。为何？上官大人依然危如累卵，小的如想自保，躲开上官大人还来不及呢，又怎能上门求见呢？为何？如果子豪没猜错的话，上官大人不日将面见皇上，贬低武后。你怎么知道？是兰陵公主告诉你的？不是。兰陵公主素来谨慎，又怎会泄露口风？上官大人就不必好奇这个了。好吧，还是说说你打算怎么办吧。上官大人，您此去定然无功而返，而且会连累身家性命。我上官家世代德蒙皇恩，享受着高官厚禄，现如今李家宗室眼看被武后打压，主弱而后强，我上官仪岂能坐视不管？倘若真的如你所说，我上官仪辞去死谏，定会功亏一篑，并且会累及家世，那也是身为上官家的人应尽的义务。大人，我知道这个结局不可更改，也就不劝你了。只是子豪还希望你能救一个人。你是说兰陵公主？正是。其实老夫已经有了安排。公主，上官大人托人送来的密函。计划推迟，不对劲。备马。快点，快点，快点！
快点，门都没有，城里那些工具门都没有了，咋？我死了咋？给我啥？啥都不给他留。哎，好了，哎，师傅。你要去哪儿？我要去办事儿，夫君让开。你是要去宫里吗？没错，许久不见皇兄，我要去看看他。你下来，我有话跟你说。子豪，你是上官大人派你来的？我知道上官大人的密还留不住你，所以在这儿等你。那夫君你也应该知道，你也一样留不住我。那客儿呢？夫君，现在不是说这个话的时候。上官大人独自执剑废后失败，那可以说是必死无疑。但是如果加上我，我跟皇兄动之以情，上官大人在晓之以理，可能还有一丝胜算。你这番话说得毫无底气，有些事天注定。你明明知道自己的胜算微乎其微。王子豪，我李家的事情少管，我让开。我要管，这也是我夫人的事。驾。兰陵，想不到我大唐竟断送在此，断送在此啊！老爷，老爷，您这是？刘管家，你把下人们都招呼起来，我有话要说。是。小侯爷，独孤大人。嗯。公主怎么样了？公主发了一顿脾气，已经睡下了。哦。真的睡下了？真的。好，这几天你叫二娘子严加防范，你们俩别的什么事儿也别干了，就天天在那房门口守着啊。那夫人那边？别管了，我去说。下去吧。是。我知道，我不说，独孤兄也不会问。正是。其实就算你问，打死我也不会说。我也绝技不会问，因为我不想让子豪兄为难。凭独孤兄的聪明才智，怎么可能让我为难呢？不过还是奉劝你一句，就算你猜出了个一二三四五六七，也别说出来，为你好。我独孤父何时怕过事儿？只不过我怕说出来。子豪兄会更为难。知我莫若独孤父啊！既然这边没什么事儿了，我就先走了。啊！哎，天黑，我送送你吧。来吧。独孤兄，慢走啊。子豪兄，回去吧，父告辞了。哦，对了，等事情结束以后。向五姨娘赔个不是。啊，好，告辞。哎，独孤兄，在下还有一个不情之请。夫人，
爹不闻吗？不闻。你不想知道？不想。为什么？夫君不想说的时候，多问只会增加烦恼。一夜之间，都成了明白人。夫君，对不住了。公公，皇上在哪？公主与老身来便是了。我，皇后。公主还知道我是皇后？皇兄呢？公主找陛下什么事儿？有急事相告。如果是和上官仪同样的事儿，我看公主还是歇歇。上官仪见到了皇兄？见到了又能怎样？见不到又能怎样？结果都一样，到头来只不过是白白枉送了性命。你的阴谋早晚会被陛下拆穿的。那就看看吧。皇后，你这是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既然公主喜欢这皇宫，那就多住两天。